男人发现一只走丢的老虎宝宝，小老虎一路跟随着男人。为了小家伙的安全，男人决定先将它带回家照顾。最开始小家伙还挺凶，但当奶瓶放到嘴里的时候，秒变小奶猫。天气好的时候，男人常常会带它到户外活动，以培养他们之间的感情。经过男人长时间的照顾，小家伙变得越来越温顺可爱，完全就是一只加大版的猫咪。而它还是一只懂得礼貌的宝宝。当你伸手的时候，它会跟你握手以示友好，更是言听计从，随叫随到。每次吃饱之后便是玩耍时间，和猫咪一样，几乎对所有新鲜事物都感到好奇。玩累了就像个宝宝一样趴在男人怀里休息，就算睡觉还不忘把奶嘴含在嘴里。为了让他有一个更好的快乐的童年，男人决定让家里的狗狗陪他一起成长，这大家都有了可以玩耍的小伙伴，而且还能相互有个陪伴。最有意思的是，每次他都凶巴巴的，但一旦奶瓶到嘴里又老是可爱的不行。果然，不管是人还是动物，对于放在面前的美食一点抵抗力都没有，男人的努力也没有白费。小家伙正在健康的成长着，几年后，小家伙也成年了，他现在已经长到了重达200公斤，相比小时候，长大了却没有那么好动了，在泳池里泡个澡的功夫都能睡着。最近粉丝反应更新慢，因为忙着收拾家里，把放了很久的苹果13在转转上卖了3100多。而且我还发现转转不止收手机，就连数码相机这种摄影器材，还有 LV 包和腕表之类的奢侈品都能回收，一键下单就有小哥上门，统统打包带走，特别方便。总之听我的，想快速回收换钱，放心去转转就对了。即使身形变大，性格也依旧温顺可亲，仿佛依然是那个乖巧的小奶猫，只是长大了的它多了几分慵懒，但可爱程度却一点没减。陪伴不仅能改变一个生命的轨迹，也能把最原本的野性温柔地融化成对爱的深情。